难怪韩星张基龙咁享受啦，佢呢日去到台北举行粉丝见面会，获过千粉丝捧场。呢次系张基龙服完兵役后首度访台，有五年冇见台湾嘅粉丝，佢一出场，除咗大展歌喉，亦大卖口乖，话挂住大家。我很高兴认识你们。네오랜만에인사를드리는것같습니다네오늘이순간만을기다렸고네보고싶었습니다张基龙咁耐冇去台湾，更被活动主持大赞五年颜值依然在线，而佢亦反过嚟大赞粉丝咁多年依然都系咁靓咁可爱啊！五年前的大家跟现在的他们有什么不一样吗？아너무아름답고귀여우시고你们真的非常的美丽又很可爱，청순하시고又很清纯，네조금더귀여워지신것같아요感觉比自己还要变得更可爱了一点마치저처럼요就好像跟我一样活动上，基隆亦主动同粉丝互动，询问粉丝最中意佢嘅剧集《我的室友是九尾狐》嘅边一幕啊？在树下，美好的拥抱。这是要大声一点哦。그게 kiss 신이지않았어요？那是不是吻戏呢？하려고어쨌든팬분들은허그또는키스신을좋아하는거예요네저는앞으로저는이제허그그리고이제키스와관련된작품으로조금더한번트라이를해볼수있도록하겠습니다不可以요안돼안돼不行왜왜안돼요왜什么不行이유가뭐예요理由是什么到底이유가뭐예요你们说说看理由네什么질투해야지그러면当然要吃醋啊